蔡金昌、周昌敏、王林光、阮雅琪，还有我们的林阿妹，恭喜！好，一样要请到我们的代表经理来为我们进行颁发印章，还有我们的证书。恭喜！想要登上我们蓝宝五十级经销商，除了同样要先成为我们蓝宝十级经销商之外，同时你的前一个月也需要达到消费积分50局，这可以说是相当的不容易哦。想要成为我们蓝宝五十级的经销商，前一个月我需要达到我们消费积分50局。恭喜你们付出有了成果，今天能够站在我们的舞台上，也有请我们的 Demi 经理中间，我们来一张大合影。好，看我们的前方，我们的证书亮出来，这是我们的蓝宝五十。